知道，端午节必吃的凉拌菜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第9名。以后你要是把千张买回家，你就和我这样凉拌，做法简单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首先把千张切成丝，千张的口感做凉拌比豆腐皮更好。水开下锅，加1勺盐入底味，焯烫1分钟，放凉白开投凉。做凉拌菜一定要挤干水分，这样才更容易入味。我每天都在分享一个做菜的小技巧，麻烦您帮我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嘛，谢谢。然后加胡萝卜、黄瓜丝、蒜末、小米辣、香菜、7、8粒花生米，调味只需要1小包，这个做凉拌菜的专用料汁，夏天用它做各种凉拌菜，味道都非常的好吃。而且一袋子里面有4小包，1小包就可以做1份菜，其他的什么调料都不用放了，用我的手抓拌均匀即可开吃，你也做起来吧。第8名。我告诉你啊，杏鲍菇买回家你不要总是炒着吃，你就和我这样凉拌着。首先把杏鲍菇切成丝，然后再切成片。我每天都在分享一道做菜的小技巧，麻烦您帮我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嘛，谢谢。水开下入杏鲍菇，焯1分钟，放凉白开投凉，一定要把水分挤干，才容易入味。加蒜末、干辣椒丝，用热油炝香，搭配青椒丝和香菜，几粒花生米，调味只需要1小包，这个做凉拌菜的专用料汁，夏天用它做各种凉拌菜，味道都非常的好吃，而且油盐酱醋都不用放了，一袋子里面就有4小包，1小包就可以做1份菜。像我这样抓拌均匀即可开吃，你要是学会了，又多了一道拿手菜。第7名。很多人把莴笋这一节直接就丢掉，太浪费了。今天这个做法你一定要试一试。首先把这种嫩嫩的莴笋尖一切为4，水开下入黑木耳和青菜，加1勺食用油，这样烫过的青菜翠绿不发黑。我每天分享都是简单的家常菜，点不点红心都无所谓，只要你们学会了就行。捞出来迅速过一遍凉白开，再挤干水分，加蒜末、黑芝麻、干辣椒，用热油炝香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凉拌汁，这个季节用它做各种凉拌菜，非常的方便又好吃，用我的手抓拌均匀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凉拌莴笋清脆爽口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第6名。一到夏天，我家孩子特别喜欢吃盐焗手撕鸡，但是我从不去外面买，因为自己做真的太简单了。新鲜的鸡腿用开水烫一下更容易上色，然后倒1包盐焗鸡粉，吃了好多家，还是他家的好吃。再加1勺花生油，用我的手涂抹均匀，腌制10分钟，水开上气蒸20分钟，放凉后撕成小块，再放点洋葱、香菜，10几个花生米，撒上点白芝麻，抓拌均匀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盐焗手撕鸡鲜香嫩滑，比外面买的好吃多了。第5名。把香蕉塞入苦瓜中，我是怎么都没想到，竟然做出一道夏日小甜品，先苦后甜，特别好吃。首先把苦瓜切断，用勺子挖出瓜囊，再刮出里面的白膜，这样吃起来才不会苦。锅中水开，加1勺盐和食用油，下入苦瓜。我已经连续分享了几百道家常菜，上个视频您就没给我小红心，实在是太惨了。今天就给一个吧，谢谢。煮1分钟，捞出来过一遍凉水。准备一个香蕉，把香蕉轻轻的推进去，再切厚一点，这样香蕉就不会脱落。切好摆入我的盘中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甜品店都在用的桂花酱，桂花香味浓郁，价格也非常的划算。一道非常简单的苦瓜就做好了，绵软香甜，夏天吃太合适了。第4名。天气太热没胃口，就试试这道捞汁花甲，清脆爽脆，简单好上手。拾来的花甲加清水，加1勺盐，1勺食用油，让它把沙子吐干净。花甲冷水下锅，加葱姜料酒，煮至全部开口，捞出来过凉。碗中放葱花、蒜末、小米辣、辣椒粉、白芝麻，浇1勺热油炝香，加白糖、鸡精、生抽、香醋、蚝油，搅拌均匀。这就是万能海鲜凉拌汁。把调好的料汁淋在花甲上，放上柠檬，再来点香菜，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酸辣开胃，喜欢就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3名。跟你说，酒鬼花生是每家每户必备的下酒菜，但是很多人在家怎么也做不好。学会像我这样做，又香又酥脆。首先用温水浸泡1个小时，泡软后搓掉红外衣，凉油下锅，先开中小火炸2分钟，去除它的水汽，然后再开大火炸5分钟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焦做菜，伸出您那发财的白嫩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呗，感谢支持。炸至表面金黄酥脆即可捞出备用。起锅下青红花椒、干辣椒丝，炒出香味，然后下入花生米调味，只需放少许食盐、白糖即可。翻拌均匀，让花生米吸收麻辣香味，最后淋上点82年白酒增香。自己做的酒鬼花生比外面买的还好吃。第2名。这个季节的空心菜好新鲜，像我这样做的凉拌空心菜，脆嫩爽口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首先把空心菜摘成小段，水开加1勺盐和食用油，这是青菜翠绿不发黑的关键。烫个30秒捞出来，迅速过一遍凉白开，口感又脆又嫩。碗中放蒜末、干辣椒、白芝麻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凉拌汁，用它做任何凉拌菜味道都很好吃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放了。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，搅拌均匀，淋在青菜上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凉拌坑青菜清爽又解腻，夏天吃太适合了。第1名。你以为这是生菜吗？那你就搞错了，这是广东有钱人最爱吃的一道素菜。生菜寓意生财，你要是学会了，以后你也能成为广东的有钱人。水开，加1勺盐和食用油，放入生菜，把生菜烫熟捞出，整齐的摆入盘中。空碗中放蒜末、红椒丝，用热油炝出香味，再加1勺生抽，少许陈醋，白糖提鲜，调成白灼汁，搅拌均匀，淋在生菜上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生菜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